以前刷一整排爱心，很猪席便刷一整排手铐的直播主连千亿还在收押境界，在狱中的他吃好睡好精神好，这个月8日还担心粉专掉人气，委托朋友代管po文，让不少人物以为连千亿回来了，纷纷转贴留言打气，但抱歉了，你们的任哥还在牢里蹲。 OK 啊，都很正常啊，因为你那个脸书账号太久没用，好像是会被取消掉，所以要动一下。去年9月，连千亿引发直播主之乱后，被以六大罪收押禁见。刚入所时，他还申请掌上型电视，最后因惹意被没收。但人家可是包鬼的连千亿，没电视看没关系，那他就每天念念心经，写写抱怨信给检察官。他在狱中过得惬意，外头的粉丝也没闲着，搞了个每日关心连千亿的状况粉专，只是这名称看似关心，实际上却是用语极尽调侃。这粉丝团创立约4个月，仅仅333人按赞，348人追踪。连千亿的律师表示，这种反讽的关心只能说很有创意。连千亿入狱后，直播事业也宣告暂停。当时械斗被砸的第一现场古山仓库，至今依旧铁门紧闭，被贴上刑事送达通知单，还有代领挂号通知，就连邮箱也塞了满满信件。附近邻居爆料，事件发生后，屋主就算和连千亿终止合约，还是被公务局查出铁皮占用人行道空间，必须拆除。而位在左营的精品公司招牌依旧，但人事已非，没有开门营业。就连粉专最后po文也停在去年10月18日，人气稀稀落落。反观连千亿个人脸书，就算是带po文，还是吸引快6000人按赞，近400条留言，可见人在狱中蹲的他，还是拥有不少粉丝支持。地方中心高雄报道。